有的朋友啊，他是一点腥味都吃不习惯。今天阿成啊，教你们一个方法，这样蒸出来的生蚝啊，一点腥味都没有。锅底部啊，放上3个姜片，再放上1个葱段，再倒上300克啤酒。蒸生蚝的时候啊，有一个平面，有一个鼓面，一定要让它鼓的一面冲下。然后啊，咱们全程开大火，计时3分钟。生蚝已经蒸好了啊，我先替你们尝一尝。哇！真的是太好吃了。